然后这小园子啊，草刚打完，然后实际上这没种多点菜啊，就种点芹菜啦、茄子啦、豆角的啦这些的。哎呀，回来啦！我一看人没了呢，干啥了？娘昨天那卖菜车上不来给卖鸡蒜的吗？啊，完了我让娘给买点儿。完了，这叫点儿啊，就这点儿啊。这叫点儿，不得10斤呢。10斤。哎呀妈呀！我看你咋吃。糖蒜嘛。糖蒜呢？啊，对，我这不应该帮你拎的。在家那个啥，把鸡蒜腌了。然后我俩再干点零碎的。今天下雨，反正也干不了啥了，就是那什么，俺家还有点灵芝啊，就是小的啊，还剩多些了？半斤，还剩半斤。你给我拿2个。就是小点，就是小，我跟你说就是小点，但是我跟你说纯野生，看这包子粉，就小成厚了。这个是蹭掉了，那家伙。就像正好半斤。你帮我扒糖蒜，扒蒜啊。下雨天没啥事你就得干活了。行，然后啊，对了啊，跟大家说一声啊，就是我那个橱窗里面新上了2样啊，一个是毛葱，一个是小米子，就是都特别好，有喜欢的呢，咱们所有的家人和老铁们啊，你们就去拍一下尝尝啊。毛葱其实我就不用多介绍了，还有小米子，其实大家都知道，但是我就觉得这2样特别好。就是代表东北而且这个时节的时候，就是你吃毛葱啊，蘸点酱啊，一搂啊，你是搁酱油腌呐，你是搁那个啥都可以啊。毛葱，我觉得好像是咱们东北的最爱吧，就是无论说是你在天南海北啊，我记得我那个时候我在广东打工的时候，我就是特别愿意吃蘸酱菜那伙儿的，你知道不？然后我也是从别的地方我也拍，我就拍点。回来就吃，小毛葱一蘸酱，嘎嘎地啊，反正你们愿意蘸酱就蘸酱，愿意怎么吃怎么吃嘛。像你再多了都说了，还有就是说谁家都做葱花嘛啥的，你就来没问题啊。然后这2天呢，明哥也是在跟我们之前卖芒果那家啊，就是我们在海南，他们现在已经上就是四川那个攀枝花啊，他们现在已经过去卖芒果去了。然后他们也是这2天高山凯特芒果啊，然后就是挺好的，然后咱家所有的老铁们啊，愿意吃芒果的啊，耐心的等待几天啊，听说是很好，因为我们其实咱家有很多老铁一直都是吃过咱家的芒果，而且我也是特别相信他家。他家就是人品呐，你说，就到货品啥的都是非常好，所以说我们一直都是选择的是他家，大家就等待几天啊，这2天要是可谈下来了，就是经济实惠的那种，适合咱们所有的家人们，然后咱们再去拍一下啊。对，你点上关注呗，别到时候想吃找不着了。对。